食费80块，看产奶高手何斯坦奶牛的幸福生活。正值香菇出菇季，保产保质有啥窍门？听听食用菌专家怎么说。反季种植华子菇，让乡亲们一年四季都有钱。大伙儿早上好，我是一彤。牛奶大家伙经常喝，那您知道咱们省内养殖的奶牛都有些什么品种吗？要论这产奶能力啊，何斯坦奶牛那是遥遥领先。为了保证牛奶的高品质，养殖户们呢也是下了不少的功夫。这一头奶牛一天的伙食费啊就得80块钱。咱们来看看这何斯坦奶牛的幸福生活到底是啥样的。看眼前这一头头悠闲自在的奶牛，他们的小日子过得可老幸福了，说出来都怕别的牛羡慕。因为每天他们的任务就两件事儿，一个是享受，一个就是产奶。咱们这个产奶的牛呢，都是从荷兰引进的荷斯坦奶牛。荷斯坦奶牛的特点呢，就是什么呢？产奶的量不大，产奶的质量比较好，另外产奶的周期也比较长。咱们这一头牛呢，最多一天的产奶量可以达到40公斤，一年呢可以达到8吨左右。这是位于灯塔市上柳村的一家奶牛饲养场，这里生活着1200多头的荷斯坦奶牛。说他们生活舒坦是一点都不假，就拿喝的水来说吧，别管冬季外面气温有多低，奶牛们一天24小时都能喝到温水。这个水槽呢是用白钢所制作成的，而且这个白钢的水槽里面呢是有自动的加热板，就是电的加热板，它呢牛的这个需求了需要了这个要加热到那30度左右。生活标准高，首先体现在吃和住，这些奶牛每天的伙食费可不少。现在每一头牛大约的饲料得有47公斤，它的伙食费呢也不低，得80块钱。一天80块钱可不是因为吃得多，而是吃得健康有营养。这个草呢是我们的这个燕麦草，你看这个草呢是我们从国外购买的，叫紫花木须草。这紫花木须草呢你看它吃起来比较脆，牛呢也比较愿意吃。这两种草呢喂牛的时候呢，我们要进行这个一定比例，按照一定的比例来把它这混合在一起来喂养。来喂养这两种草呢，主要的里边呢还有这个蛋白和脂肪，能保证这个牛奶的这个脂肪和蛋白这个质量。光有营养还不够，口感也得往上提，色香味俱全，荷斯坦奶牛才能吃麻麻香。我们这个是玉米呢，在没有成熟的时候我们把它收割出来，然后拉回来以后呢放在窖里边呢封闭来储存，封闭上以后经过2个月左右吧，它开始发酵，发酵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用了。这种饲料里就开始产生一种像酒香的一种味道，而且呢牛吃起来还有点酸甜，这样呢对保证牛奶的这个质量非常有好处。吃的标准这么高，住的也不能差。这地面看着普通，实际上是橡胶垫，相当于给奶牛配备了一张舒适的软床。这个牛舍地面呢我们全铺有这个橡胶垫，这橡胶垫主要的特点就是比较柔软，你看它比较柔软，这柔软牛躺在上面呢比较舒服，这个舒服了本身呢对这牛的这个将来它这个产奶呀、和它这个是这个休息舒这各方面都比较有好处。俗话说饭后百步走能活99，这个道理对牛同样适用。吃得饱住得好，也得适当的锻炼身体，才能在保证健康的同时产出高品质的牛奶。您看这个大运动场就是给奶牛们饭后遛弯消食的好地方。这个牛的这个运动场呢，我们这边呢是分成2块，这一块大约是能有1500-1600平那么样，这个活动的牛呢大约有80头左右。因为运动场很大，牛额里活动量很大呢，会造成它消耗自己的体质，这也不好。怎么样，这小生活是不是得把其他牛羡慕坏了？荷斯坦奶牛们身体健康，心情舒畅，接下来就要发挥他们的优势产奶了。高大哥说，每天这些新鲜的牛奶将会在第一时间运送到自家的加工厂里进行消毒，然后制作成商品牛奶和酸奶之后直接送到消费者的家中。
因为我们是经过巴氏低温消毒以后的牛奶，没有任何添加剂，所以在它这个储存期呢，鲜奶一般的储存期不超过3天，酸奶的储存期一般也就在1周左右，所以必须要直接对到用户，保证那奶的品质没有任何损坏。经过精心饲养的奶牛产出的牛奶中，蛋白质可以达到每百克含量3.5克左右，这样高品质的奶产品在市场上也很受欢迎。高大哥说，未来他们会继续扩大生产规模，让他们的好牛奶可以走进千家万户。最近这几年，肉驴的价格不错，有不少农户呢也开始大批量的养殖肉驴。新民市北安村有一个肉驴养殖户啊，挺有意思的，给自家的肉驴还增加了一顿饭后小甜点。那到底是啥呢？咱们来看。大无头驴好不好？哎，一大清早，村民吕竹峰准时准点跑到自家棚里去喂驴。这正一撒下就来了哈。地上这一堆堆香甜酥脆的大红枣，全都是给肉驴们准备的，算得上是他们的饭后小甜点。啊，真香！哎呀。好极了。吕竹峰快50了，经营驴马生意20多年。起初他和大多数人一样，给自家肉驴喂点秸秆豆粕，再添点驴马料。2年前，吕大姐直接把肉驴的伙食提高了一个档次，加入了大红枣。这都是大枣，我存的大枣，现在存的大枣都可以了，不像早前存的大枣，现在大枣都干了。朝阳了、河北了，或者新疆跟哪跟那陕西呀、啊，它大多全都山区有这大枣。大枣的肉质你看特别好。这一袋子一袋子的大枣都是吕大姐四处买来的，一囤就囤个30-40吨。你打开，你瞅瞅，这都是老百姓，山区的老百姓自己家一家一袋都捡的。岁数大的那种，在山上捡的，像这样早就可以了。看吧，都这种，就是看这大的，都好哈，嗯，是不是都闲着？秸秆、谷草等草料正常喂，把部分驴马饲料换成了少量大枣。这么一试验啊，没合计肉驴还真是挺爱吃。养殖了一段时间之后，吕大姐发现了效果还真是不错。吃完大枣以后，它这个就是消化系统几乎都好了，知道吧？它大多数驴马它都不爱得毛病。我就喂有2年多了这大枣。大枣里含有肉驴生长所需要的多种微量元素，再加上大枣的含糖量高、蛋白含量高，这样一来毛驴长得就更加壮实了，肉质也会变得越来越好。普普通通一样的驴或者马啊，它这个就是它的跟那个他们不喂大枣这个，它分量没有这么沉。估计要这情况下啊，50-80斤。你像这小驴驴看不都是吗？看这小驴就跟你说这膘现在正也挺好了的。这还都得长得这家也就7-8个月。一头驴增重30-50斤，按照现在市场上21块钱一斤来计算，一头驴呀、就能多挣小1000块钱呢。虽说大枣算是辅料，苞米、秸秆、稻草等主料正常喂，不过时间长了，大枣的量大了，这费用又是啥样的呢？饲料驴马料现在达到1.8块，我这个现在我就使劲奔钱合到1块钱。从进了到出栏的情况下，我估计怎么也得就是便宜个700-800块钱。现在吕竹峰养殖的肉驴凭借着肉质独特、口感细腻，成为了市场上的抢手货，更是通过互联网把肉驴卖向了南方市场。从此吕竹峰走上了一条属于自己的肉驴发展之路。从5月上旬开始，各地的水稻插秧工作就陆续要开始了。那您见过坐着火车去插秧的吗？今天的天下三农带您去黑龙江看看插秧专列。
近日，教育部印发通知，明确今年采取订单定向的方式，为中西部地区招生培养五年制本科医学生5918人，计划性质为国家免费医学生。报考免费医学定向招生计划的考生都需要参加全国统一高考，实行单列志愿、单设批次、单独划线。免费医学生只招收农村生源，在本科提前批次录取。要注意的是，考生在录取后获得入学通知之前，必须与培养高校和定向就业所在地的县级卫生健康、人力资源社会保障行政部门签署定向培养和就业协议。从农村生源、免费就读、定向培养、就业协议这几个关键词来看，国家在改善农村医疗方面正在不断加大人才培养的投入。三江平原是黑龙江水稻主产区，每年的五月初，这里的水稻就开始了大规模的插秧工作。为了满足插秧的人力需求，从2000年开始，一个专门运送插秧客的列车在插秧期间开往三江平原。23年的时间里，这个被称为插秧专列的客运列车从齐齐哈尔出发，终点是到抚远站。这趟列车累计运送了近180万人次。今年的插秧专列上还邀请了专业的法律顾问，为乡亲们讲解劳动合同和劳动保护法等等相关问题。咋样？为了咱的农业生产，当地的铁路部门给咱乡亲们提供的服务是不是越来越到位了？前些日子给大家介绍过美国、日本的一些巧妙利用家居空间种菜养鱼的新鲜事儿，今天再给大家介绍一个咱国内的，看看是不是更有借鉴作用。在广西福棉区福棉镇的石帐村，有个叫梁庆秋的村民，他在自家房子的屋顶设计打造了一个集稻田、荷塘、菜园为一体的总共400平米的空中田园综合体。要说这老梁特别喜欢种田养鱼，去年家里大部分的水田被征用了，种地种惯了的老梁想种地想得手痒，最后他想了个办法，在自家屋顶整个菜园。他把屋顶做好防水处理之后，在上面安排了菜园、稻田，还造了个池塘，慢慢形成了现在的屋顶田园。这样的田园综合体充分利用了空间，看着好看，还省了买菜买米的钱，干点农活也能锻炼身体，另外房子还冬暖夏凉了。咋样？这算不算是一个一举多得的好办法？手提包、行李箱、花瓶、婴儿床等等，你能想到的一切李年根都可以用竹子编出来。老李今年63岁，是江西新余市分宜县洞村乡人，到他这里已经是家里做竹编的第5代了，而且老李做竹编也有50多年时间了。他的作品每一个都是独一无二的，像这样的竹篮要制作1个多月。做竹编需要扎实的基本功，也要耐得住寂寞，说到底呀，这就是热爱。凭借这门手艺，老李在网上已经有了800万的粉丝。对他来说，再难再累的事儿，只要真心喜欢，就可以干一辈子，坚守一辈子。湖北仙桃市永长河村的村民熊庆华从小就喜欢画画，初中辍学之后，一个人待在家里开始创作。他的作品描绘的都是农村的田园风光，大多记录的是他儿时和青春的记忆。熊庆华把画传到网上以后，受到了很多人的喜欢。有网友说，熊庆华的绘画作品是在荒诞中透露着真实，还有人称他是乡村毕加索。从那以后，他的画也打开了销路，还在北京、长沙等地举办了自己的画展。乡村的田园生活给了熊庆华不断的灵感，这爱好以及灵感现在开始逐渐能变现了。现在熊庆华一年可以创作30多幅作品，估计卖画都会成为熊庆华一笔不小的收入。最近，全球多个国家的农业生产都受到了燃料和化肥价格上涨的影响，其中就包括欧洲东南部国家阿尔巴尼亚。为了降低种植成本，阿尔巴尼亚的农民想出了一个小妙招，就是用咖啡渣来代替化肥。阿尔巴尼亚的农民卡卡利每天都会从附近的咖啡馆收集大约10公斤咖啡渣，把它们和草料混合在一起放置一段时间，撒在土壤里，为农作物提供养分。这个废物利用的办法已经成功给百香果施肥，现在阿尔巴尼亚的不少种植户都采用这种方法。大家可以猜猜，用咖啡渣代替化肥，那长出来的农产品会不会有一股淡淡的咖啡香气呢？
种子选对成一半，种萝卜呢挑选品种也是有说道的。什么样的萝卜品质好，还能在市场上卖上高价呢？跟着胖丫去看一看。这胖丫，你扒拉啥呢？我挑刺儿呢。挑刺儿、啊？这萝卜哪有刺儿啊？你挑啥刺儿啊？哎呀，这不嘛，这萝卜哈，水一大就爱裂，我得看看它有没有裂的。那裂的商品性不好，那都不好卖呀、啊。这个品种就是比较耐裂啊，因为它的这个果啊都比较小，基本上呢都是在那个3到5斤左右的。啊，你等如果说其他的一些品种呢，啊不耐裂的情况下，下完雨以后水分一吸收，然后就开始裂果扎果了。啊啊，你这是在别人家地里看裂的多，上我这来找来了？可不咋的呢。我、哦、你找不着，我这蒸罐大红很少，你不用找了。最主要的哈，还得是好吃，不好吃市场也不认呢。对，现在从感官上看，蒸罐大红卖相绝对没问题了。嗯，咱俩一会儿切开一个尝尝，看看这蒸罐大红咋样味道啊、哦？来，咱看看它脆不脆。哎呀，这皮儿真薄啊！啊，你看这果皮多薄，看看看这个红色，啊，啊，像一张纸呢，特别薄。这果皮啊，你看。这我都听到这个脆声了、哎，老脆声了。一般这大红萝卜哪有说切开就吃的，都得是炖啊。嗯，没有辛辣味儿，而且最主要啊，特别脆，水分足。嗯，里面没有这种出现不糠。对，啊、不糠不糠、嗯，特别好吃。这是真不辣呀，这要辣的情况下不能吃这么多。好吃，好吃哈。嗯，大小适中的蒸罐大红，口感好，不辛辣。那在市场上好不好卖呢？啊，为什么叫蒸罐大红呢？啊，它是属于这种大红颜色的啊，就是从可以看到啊，现在从这个光线啊，我们离近瞅远瞅，它都属于红的已经反光了这种，它是属于这种小顶小根的啊，这是小顶小根的啊。一般的时候，我们这一类型的那个果型呢，在市场上呢是比较受欢迎的，它的这个果呢非常均匀，基本上呢都是在。3到5斤左右。咱们这个蒸罐大红呢，首先一点抗病性强，还有一个它就是这个耐裂果性也是比较强的啊。咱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收地的时候呢，几乎上就是很少有这种那个裂果现象。在这种情况下呢，咱们这个蒸罐大红呢，它在市面上的这个销售啊是比同类品种要好收的。如果说在这个市场比较缺的情况下，会出高价收购。颜色好，果形正，大小适中，亩产14000到20000斤的蒸罐大红，乡亲们，您相中了吗？咱们黑土地给大伙推荐的好品种就俩字儿：靠谱。这都是我们经过很多试验田实地测评过的，您就放心的种。就说下面这个西红柿的品种吧，给沈阳辽中区仰视圃镇的乡亲们呢，也是带来了不少的惊喜。咱们来看看它的表现怎么样。沈阳市辽中区仰视圃镇仰前村孙玉燕的西红柿大棚里，最近可不是一般的热闹，隔三差五就有村民来参观。大伙儿都说孙大姐家的柿子今年是真不错，反没人这好，人这家真好，人这家多好啊，姐儿拔的高，完事人家不像我们家那个可奶的了，果也行，秧也行，有人不得病抗病，不抗病毒那个都不爱整，都不爱整。这玩意儿能抗病毒，完了抗灰叶斑嘞，都得整这样事儿的。孙大姐从1995年就开始种西红柿了，种植经验积累了不少，品种也没少尝试，但始终没有解决各种病害的问题。让她没想到，经朋友推荐换上了如今这个品种，改变说来就来了。嗯，有的得叶斑了，还有那个灰叶斑啥的了。哎呀，主要都是。黄头的病，退滤性黄头病，这个都不好治。然后觉得能选着一种抗黄头的也挺不容易的，就可以试一下这个品种嘛。完我就选择这个品种了，几乎没有啥，嗯，有也是几颗，几乎没有。这个给孙大姐省下不少心的好品种就是经典1957，除了抗病性强，经典1957的商品性、产量方面也很优秀，到市场上更是收购商的首选。果实饱满，果形挺好看，麻子很少。一般的情况下就是麻了很多，果实硬度挺好。你要是，皮儿薄它囊，也不耐运输，这个还挺耐运输的，挺爱红。到时候了哈，就是我，比如说我今天剪了，我明天还可以剪，啊，就这么快，它熟的速度，价钱上也都是，
一等价，嗯，都好价。仰视浦镇去年也有不少乡亲们都种植了经典1957，大伙一致表示品种相当给力，所以今年除了老粉，新加入的粉丝也不少，大家伙的订购势头都很足。但好品种拿到手只是第一步，为了让乡亲们规范种植，今天还为大伙准备了专家现场答疑活动，既有好品种，还要送技术、送服务。今年种的是1957，哎呀，可好的了，特别好。然后这品种吧，就是高度什么的哈，还有那个叶片，然后还有果形，啊，然后还有那个坐果率啥的哈，都非常非常的好，特别特别的好，可非常非常满意。今年比往年好，我俺俩都70了，整不好了，完了整还比常年还好呢。这油定的下茬12分的油定俩，这不软和啊，它不坏呀，啊。那常年那一那装箱那家都2万的呢。刚刚完事儿，人家那几家都挺好的，完事就定了，定了过年都是秋啥的，带这开春的啥的，完都在这整。人家四字好啊，果型好，抗病，啊，就相中这个，剩别的品种有的不抗病。现在咱们黑土地也是推出来了线上线下相结合的多种方式，随时为大伙答疑解惑。如果电视机前的您有什么想要了解的，也欢迎拨打咱们的热线电话，辽宁卫视黑土地服务就在您身边。年苞米夏天的标配，那最近这几年年苞米的市场行情也是非常的好，很多种植户呢都把自家大田的苞米地改种了年苞米。那么什么样的年苞米在市场上受欢迎呢？咱们到地头去了解一下。这位收购商可是一大早啊，特意从鲅鱼圈赶到了海城市望台镇的望台村，就是为了能够收到质量好、受消费者认可的年苞米。你看这大苞米地，你看看来，我一摆，你看看这大苞米啊，你看好不好？你看粒儿挺齐哈，看看这大苞米。这片苞米地的主人叫徐维金，今年64岁，他家的苞米呀，还没成熟呢，就已经被订购出去了。您听听这语气，可是带着满满的自豪感呢。哎呀，就是天天来，一天都来个3个4个收苞米的，争着抢着来。人家给9毛，他给1元，这苞米好卖，它好吃。从种那天就定位，早早就定了，没种的恨不得就定了，不用去找贩子去，自动就上家就来了。人口大事小的，盘锦的，这都来。原来啊，徐维金家种的苞米品种叫锦诺6A，因为去年是第一年试种，心里也没数到底好不好，所以呢也没敢多种。没成想啊，到后期根本不够卖，所以今年徐维金直接把10亩地全都种上了锦诺6A。在谷雨前后有一场霜冻，咱们种的时候都得躲过这场霜冻。咱们以前种那个，早早就都冻死了，一出来苗就冻死。这个苞米它70天就成熟了，它用不上那时候早种了啊，4月16号就种，这一年它能种2茬。因为锦诺6A生育期短，上市早，徐伟金尝到了抢市场、卖高价的甜头。用他自己的话说，就是苞米呀，从来没卖过这个价。零买上市场，零买就都得最低达到1.5块。现在搁现在说话。头两天人那2块钱一磅呢，好的时候，人家头一个礼拜头5天就卖2块钱。这苞米一亩地剩1000多块钱，能剩1000多块钱。你看那大地那黄苞米那一亩地能剩个300-200的。玉米种植户们都知道，种年苞米有个缺点，根系浅，爱倒伏。那锦诺6A有没有这个问题呢？咱的这个根抓地的牢，你看这根儿。你瞧这根儿多少层啊？嗯，这都双层根儿。它那份儿啊，它不抓地，就一层根儿，就这么大一小团儿根儿。咱给皮儿薄一时候还真粗呢，这不薄皮儿，这上顶儿这都这粗啊，这都赶上鹅蛋粗了。你这省心，种上啥事儿不管了，这就朝他要钱了，这就朝他要钱了，那就朝苞米要钱了现在。而且锦诺6A不光商贩爱收，卖价高。秸秆割下来还不浪费，家里养了牛啊羊啊的乡亲们可以当做饲料，适口性特别好。咱们辽宁省是种植香菇的大省，香菇产量在全国来说那也是排在前列的。现在呢正处于香菇出菇季，在管理上乡亲们要注意点什么呢？今天呢咱们就特意请来了辽宁省农科院的食用菌专家，让他给大伙支几招。香菇是我国食用历史悠久并首次驯化栽培的优良食用菌，
营养丰富，味道鲜美，被视为菇中之王。咱们辽宁从上世纪七十年代开始就大力发展香菇种植，如今无论是质量还是产量都是相当靠谱。在全国来说呢，香菇是第一大种植菇种。我们辽宁食用菌产业的总规模大概是120万吨，总产值100亿元，而我们香菇呢就是能占到接近70%，60%，去年就达到了72万吨，啊，所以说这个香菇在我们辽宁也是最重要的一个菇种，而且我们辽宁是全国反季香菇的一个重要生产基地。辽宁香菇从5月份开始产菇，一直持续到10月份，刚好补上国内外淡季市场的空缺。正值立夏，日照增多，气温升高，降水增加，一个个小香菇已经开始从菌棒上冒了出来。和别的农作物不同，香菇每长出一波称为巢，一般香菇可以长4到6巢菇，尤其是第一巢菇十分重要。香菇质量的好坏直接影响到未来的产量和菇农的效益。香菇种植第一要点，关注含水量。正常这个17×58的棒子，它制棒时候它的含水量是56%到60%，也就是说它的重量在2.75到3.0千克之间。它出菇时候它的重量要保持在2.4千克以上。因为培养这个周期比较长，而且培养过程中还得需要刺孔，所以它有些菌棒它失水率是很高的，有些菌棒它就达不到2.4千克，它出来的这个蘑菇比较小，而且还比较容易开散，从而造成一个减产的现象，它卖不上价格。香菇想要种得好，细心耐心是关键，一定要时刻观察菌棒，了解菌棒重量，更要掌握香菇的出菇趋势。如果要是这个菌棒低于2.4千克，之后再随时观察这个蘑菇出蘑菇的这个数量，如果说这一个菌棒见到10个以上菇芽了，重量还在2.4千克以下，就得需要马上给它带芽注水，给它注到2.4到2.6千克之间。一般来说，第一巢菇的最佳状态是10到20个香菇，每个小香菇的重量要达到30到50克之间，可以算得上是一等菇，保证卖上一个好价钱。一旦超过20个，菇农们可就一定得注意了。香菇种植第二要点，谨防爆发性出菇。所谓的爆发性出菇，它就是整个这个菌棒布满了全是菇类。最多的有农户告诉打电话和我说了，有达到200个的，看似是一个丰收的一个状态，每个菇它也就10颗8颗的那么重量，而且出来之后它就开散了，它基本上就几毛钱一斤，收益首先受到影响，其次就是把整个菌棒这个养分全给拽走了，对于以后那几巢菇基本上就没有产量了，它把养分全带走了，而且这菌棒受伤了。有一些辽宁的主栽品种就特别容易出现爆发性出菇，所以种植这类品种的菇农们更要谨慎管理。我们辽宁现在有一个主栽品种是0912系列，它的缺点就是容易爆发性出菇，如果感觉这个蘑菇达到20个菇蕾了，赶紧停施，不给它温差刺激。如果说你没控制住，这个菇蕾已经达到40-50个菇蕾，那么我们就进行人工的疏蕾，在它最小的时候基本上是在1厘米以内把这小菇芽给它掰掉，还有一个挑那个畸形菇也给它去掉，最后保持15到20个菇蕾。在省农科院的香菇大棚中，一个个菌棒都是呈棕色的状态，可别小瞧了这一点，它相当于树皮一样起到保护作用，防止病虫害的侵入。因此香菇种植第三要点，避免白棒出菇。如果白色菌棒的话，它要不转色，第一巢菇它能出菇，第二巢菇你要还不转色的话，它就再遇到高温，它这个棒它就烂了。就是第一巢菇，如果说我一个棒上菇蕾数量很多，就正常的进行出菇管理，那么在第一巢菇采收完之后，一定要及时进行闷棚转色，在第二巢菇出菇之前，一定要让它保持一个这个棕红色的一个状态。想要控制香菇长势，除了掌控好温度外，再就是棚内湿度了。湿度一大，就容易形成黑面菇，影响销售价格。
香菇种植第四要点，棚内温湿要控制。我们正常要求这个进入出菇期了，它的温度要维持在15到25摄氏度之间，之后湿度保持在85%到90%，进行一个催蕾的工作，就是在蘑菇最小的时候，刚见芽的时候，这样一个条件。等到蘑菇长到2厘米的时候，一定要就停止喷水了，降低湿度，降低到75%左右，就是白天不打水了，往地面喷点水保湿。这样出来这个菇才是白面菇，它这个价格才够高。最后一点，香菇的采收要及时，最佳状态就是在香菇开伞之前进行采摘销售，此时商品价值是最高的。这个蘑菇有点发平了，这个是属于馒头型，这两个这两个蘑菇是最佳的一个采收时期，这个时期采收它的商品价值是最高的。你看翻过来看，这两个蘑菇是即将开伞但是没有开伞的一个状态，这个是最佳的一个采收期，这个是已经完全开伞的一个状态，实际上这已经过了一个采收期，价格至少得差1-2块钱。辽宁香菇种植刚好可以和大田作物穿插劳作，是乡亲们脱贫致富路上的重要农作物之一。如今辽宁香菇的产量和质量都在逐步提升，省农科院食用菌所的老师们也都在努力选育更适合辽宁种植的新品种。恰逢出菇正当时，宋颖老师提示的5个要点您都学会了吗？鞍山市岫岩县种植华子菇呢有40多年的历史了，这里的华子菇啊还入选了中欧地理标志协定的第一批保护名单，说明这品质呢是相当的过硬了。按照传统种植，每年呢都是9月份的时候开始出菇，但是现在不一样了，这里啊全年都能生产，不仅产量翻倍，这效益也跟着翻了番。咱们来看看，在鞍山市岫岩县的大卢村，不少村民都种植当地的特产华子蘑。因为华子蘑的成熟期是在每年的9、10月份，现在不少村民都闲在家里，可是在战鹰建的大棚里，工人们却都在忙碌着。品质也好，就是产量也高，它这一盆能达脚腕根的能达到3.5斤左右，一年四季。它这菇型，就这个菇型也比较不错。战鹰建说，现在整个大卢村只有他的棚里在出菇，因为他现在种植的是反季华子蘑，产量和价格都比应季高不少。岫岩县有着中国华菇第一县的美称，战鹰建和大伙儿一样，主要种植的就是普通的华子蘑，每年的主要收入就是9、10月份出产的华子蘑。然而今年不同了，不用等到9月份，它的华子蘑已经开始上市了。一盆能出3.5斤左右，一盆是5000到6000盆，反正刨去人工费，我能剩3万块钱左右吧。今年是一个盆，总收入在30多万左右。要说战鹰建是如何想到要反季种植华子蘑的，还要提到一个人，那就是村里的第一书记刘新业。通过市场调查，就是说反季的华子蘑的价格要高于硬背的，是那个华子蘑价格要高于1倍多，所以说我就有了这个想法，过来尝试一下这个反季的华子蘑。刘书记找到了一家大连的企业，了解到他们有一项工厂化培育技术，可以使华子蘑实现反季种植，可是这种种植模式当地从来没有人碰过。2020年刘书记跟我说硬反季能够比较高点，要尝试一下，我也想就是尝试一下，我做自己做实践，要不你通过数我不一定，我不一定不准，所以我自己今年就自己实验一下看怎么样。您整了几个棚？5个棚。今年是战鹰建种植反季华子蘑的第一年，现在棚里的华子蘑都在使着劲儿往外窜。传统应季的模式呢，一年只出3茬，只种一季，是每年的9月份到11月份，如果按照我们这种模式种植呢，我们每年是3月份开始种植，开始出菇，一直能出到7月份左右，然后应季的季节也是从7月份开始，一直能出到11月份，相当于比传统的种植方式多出了一季，产量在产量上呢，能相当于传统种植的2倍以上。以往现在这个季节吃到的几乎都是华子蘑的干制品和盐制品，
郑英健的反季华子蘑在这个季节十分畅销，当地上市场一些，南方批发市场一些，货店一些，他上我这收完货，他打到速冻，然后加工完了，加工厂发往国外，都往哪儿发？国外？美国、日本、意大利、欧洲不少国家。自从有反季的话开始之后，从3月份开始到这个结8、9月份一直能结上之后，老百姓这块就填补这个空白的时间，不用出去打工了。反季这块和应季交错。能够达到一年四季这块都能有这个华谷的这种盛产。科技的发展不仅在改变着传统的种植方式，也让乡亲们一年四季在家门口就能挣到钱了。好了，那今天的节目内容就是这些。想买玉米肥料的乡亲们，目前呢我们还库存有少量的哈达山化肥，劲儿大好使，一次施肥不用追肥。沈阳周边地区、锦州地区、大连瓦房店和普兰店地区都是可以送货的。有需要的乡亲们呢，赶紧拨打电话024-8652-8168来订购吧。有愿意和咱们家。